我们可以很轻松的跟老师用这个 Blackboard 来上课。我一开始接触INTI大学是因为我的家人告诉我 INTI 有 provide 这个 computer science 的 course， 是有去 survey 过其他的几间 college， 然后我发现到 INTI 给我的价钱跟 quality 是最有性价比。当我收到这个 MCO 消息之后，对我来说其实没有多大的影响，因为我本身是读 computer science 的学生，然后我们的上课、我们的做的实验全部都在使用这电脑，然后我们也可以在家很轻松的就能完成我们的作业。INTI使用的 e-learning system 是 Blackboard 的 software， 所以我们可以很轻松的就去使用这个 Blackboard 来上课，跟老师上课，跟老师交作业，还有你可以在那边 discuss 那些文章，如果有问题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利用那个 Blackboard 的有一个举手的 function， 然后我们老师就会看到，然后他就会看到你举手，然后回答你的问题。在 MCO 的前两天，INTI告诉我们我们可以回去我们自己的家乡，因为我们没有住，我是住宿舍的学生，然后我也没有住在那边，然后INTI也打算退回我们的宿舍费给我们，他们都会把这个 semester 的宿舍费移去下一个 semester。 E-learning 其实不用太怕啦，因为全部东西都在 Blackboard 可以找到，像我们都会使用Blackboard 来上网学习、上网课，所以可以看到老师的 slide， 然后老师在讲什么，他会 highlight 什么 part 啊。如果你会上那些 lab 的话，那个老师也会 step by step 的很用心的教你这样做。那些刚考完统考的人，我建议是你可以去报读大学，然后不用怕 e-learning 会对你什么影响啊，因为全部东西都在网上能够找到，然后老师也可以很用心的教你怎样去使用这个 system。